要担心，千田爱沙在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好，我现在就马上要出发了，走。行李箱可以直接帮我寄到饭店是吗？关西机场，但是呢，重点来了，这一次的旅游呢，其实是非常非常突然来了这个小旅游，而且我饭店、交通都没有安排，但是呢，没有关系，我们可以一边行动，一边安排自己的旅程哦，不要担心，千田爱沙在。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好，我现在就马上要出发了，走。哎，到了耶！因为呢，我刚刚在手机上面搜寻了一个京都的案内所。案内所的意思呢，就是介绍所的意思。然后来到这个地方的话呢，他们会帮你安排饭店啊，然后你不知道的事情，所有的任何事情都来这边问他们，他们会帮你解决。嗯，我今天的住宿就是来到这边，我就安心了，他们会帮我好好的介绍。哎，有中文呢！你会讲国语，超棒的！因为我坐下来就马上有看到国语字、汉字。所以你是哪里人？台湾人。所以这里会有台湾的工作人员是吗？那我就直接用中文好了，这样的话，那个我们工作人员不用一直打那个字幕。没有，还是要打字幕。这次我来到京都，其实没有安排饭店。那因为我明天早上要去那个托福吉，住哪一个地区比较方便呢？嗯嗯。我今天自己安排的行程是我等一下要去一个展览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是不是这里还可以寄放行李箱，还是什么行李箱可以直接帮我寄到饭店是吗？对，我们刚好现在在做一个活动，如果你利用我们的饭店，做一个事前的登录的话，你可以享有一件行李免费的服务，就直接从我们这边送到你的酒店。一件行李箱是免费？对，这也太棒了吧！好啊，那这样我的行李箱很大件也 OK 吗？没有，而且我们是按照一个一个放出来，按照好开心哦，那就麻烦你们了。这样子其实假设你一个人的旅行也不需要太紧张，不要害怕，就让你有一个很轻松的旅游。好，那就麻烦你们了。